拼盘儿，尾巴要弄死了，多带黄的。满黄的，这虎虾超级好。这个黄熟了更甜。下蟹出。串炒红蘑虾。
花是吗？这脑子。红魔虾，这个是大红魔虾啊，这是帕拉莫斯红魔虾尾，看这头。
金牌儿，看这大脑子啊。超肥，2层皮的。3胡椒，帝王蟹啊，肉不干肉不柴，看这肉啊，特别鲜嫩啊。
小兔类食物，自然解冻可以直接吃，回家上锅加热，开锅3分钟就行。全是肉。兄弟们，拼盘儿看起来脑子也掉出来了，这红魔虾超肥呀！这脑子。红魔虾专场这2个大红魔头，
这个958款的30多厘米。这个大红魔头，哎呀，这一头大。红魔虾尾。